说到 beautiful 这个单词的话，你会想到什么呢？就其实你知道，在每次练习啊，然后拍摄的时候，其实成员们在一起玩的时候，那种时候我就是觉得非常的一个非常美丽的瞬间。因为我们在一起的时候就会发生一些很好玩的事情，所以每次因为这些小事情会让我一整天非常开心，然后就会让我觉得说，哇，这些瞬间真的是非常美好的。但如果说你的话，2021年有什么美好的回忆呢？对我来说，2021年最美好的瞬间就是，你也知道我们宿舍不是有两只猫吗？绿衣跟 Leon， 就是什么新生之后啊，或者是做一些什么练习啊干嘛的，结束之后回家看到他们两个就会跑过来跟你撒娇。对我来说，这个是很非常美好的瞬间，因为 Ten 去了国内之后，就是现在是我一个人在带他们两个嘛。所以可能也学会了一些就是要担当起这个责任，当爸爸的感觉，当爸爸两只小猫的爸爸，两只小猫的爸爸的感觉，所以我觉得特别的 beautiful。 那你对2022有什么期待吗？我的话，对2022的期许就是，因为我们粉丝里面其实通过这一次这个 Universe 的专辑还有这个 beautiful 的活动，让很多新的粉丝认识我们，我希望的就是可以赶快跟他们见面，然后还有我们之前一直陪伴我们的老粉丝，我也希望他们可以继续爱我们，然后可以赶快回馈的给他们，因为毕竟都没见到嘛最近。所以对啊，想开演唱会，开粉丝见面会，然后给他们展现新的面貌。我希望2022所有人都可以变得更好，希望疫情能赶快结束，我也希望大家可以健健康康，然后开开心心，每天过得像神仙一样对，然后就是希望可以赶快开演唱会跟大家见面吧，这就是我最希望的一个东西。